今天到达了防疫物资，大概有5000件左右。7月份这个疫情以来，防疫物资中增加了这个一次性核酸检测仪，包括这个口罩等防疫重点物资，在咱们有序中转，包括防疫物资优先的前提下，确保了咱们这个防疫物资供应提前、方便、快速的准确到达咱们的抗疫一线。